来到华视生活气象，今天北台湾地区观众朋友应该觉得一整天天气都是湿湿冷冷了。明天呢，其实啊，这个温度是会往上回升，但是因为受到有这个华南云雨带接近的影响，因此呢，东半部地区天气还是不是那么稳定的。我们从地面天气图上面来看啊，主要来说呢，就是因为呢，这个后方呢还是会有一些水汽啊，再加上呢，明天其实温度是会回升的，所以整体感受起来虽然不会那么的这个冷啊，但是呢，其实还是会有一些短暂降雨的状况的。我们从雨区预报图上可以更清楚的看到啊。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呢，只有在东北部一区有一些零星的短暂降雨，但是到了明天呢，其实降雨的区块呢是有扩大的，包含像是整个东半部地区花东一带呢，明天都会有一些零星的降雨，中部的山区呢也会有一些短暂的雨势，所以提醒大家要注意了。那么另外一方面要提醒大家注意的就是呢，周四周五这两天温度会缓慢回升，但是到了星期六之后呢，又有另外一波锋面报道，而且伴随而来东北季风又会增强，因此呢，这个六日天气状况又会变得比较湿了一些了。好，接下来带您关心明天各地详细的温度预测。好，首先我们先来看到明天在基隆、台北跟新北市呢，云量稍微比较多一点，高温回升到24度了。继续看到明天在桃园、新竹跟苗栗呢，都是多云的天气，温度是14到22度。台中、彰化跟南投云量也比较多一些，温度是16到25度。至于在云林、嘉义，明天是多云天气，台南会有短暂降雨，温度是17到24度。好在高屏地区，明天同样是多云的天气，温度是18到27度。至于在东部地区，宜兰、花莲跟台东是多云的天气，温度是16到24度。继续看到外岛地区了，明天在马祖、金门是多云的天气，澎湖会有短暂降雨，温度是16到20度。好，接着我们来看到网友对于天气方面有什么样的提问啊？有人问说中南部天气状况如何呢？都在缺水啊。其实呢，这两天还算是稳定，但是到了六日呢，会有一波封面报道，到时候呢，南部是有机会有降雨的，只是雨势大或小，还要再看到时候才能知道了。那么另外有人问说呢，这几天会下雨吗？目前看起来，明天在东半部地区会有降雨，其他地方天气状况是属于多云的。那么另外有人问说，周日天气呢是怎么样？是晴天吗？其实呢，未来这两天呢，天气相对来说呢还算是稳定，但是到了星期六，尤其下半天开始呢，又会变天了，所以活动上的安排要特别注意了。好了，以上天气资讯呢，提供大家做参考。有任何的气象问题，都欢迎来到雨杰还有华视的粉丝团留言。那我们就明天见喽。